多一届，礼拜，咱来出去郊外去。顶礼拜，顶礼拜我无来，顶礼拜，我就讲这个，顶礼拜，顶礼拜。我上礼拜冇来，我上礼拜都唔来呢。今天呀，你过来，我就修理他们家。我嚟来嘛，我这是。无顺利，无人讲，无人讲讲，你真正袂去，头前咱顺利无路啊。变心啦。咱头袂去，咱是上帝保护到，伊咧帮咱，就是咱贵咱，伊咧甲咱和平的连接，不管是偌大的福建，在地上帝恩典都会甲咱提供。但求生
节轻航机，有没有？轻航机，然后从分园那边掉落下来，你知道这个消息吗？那这个轻航机的朋友就住在我的家，我的踏上的家路边岛，它总共有97%都是拢是烧烫山。97%对咱来讲，对病人来讲，对医生来讲，我相信拢是一个足大的困难。医生甲我讲，可能到3天才拖会过，就算袂歹。我这3天了解伊足挣扎，伊还咧拍皮咧活。3天过，伊还佫活者。到第15天的时阵，伊又活佫过。毋过第13、第14、第15的时阵，就感觉伊的规身躯的遮的肉，拢总是已经拢感染真侪。伊的腰子慢慢地咧消失。我毋知伊仔要是毋是原的，不过我知影伊的太太非常的伤心。因太太无食头路，拢是靠这个翁。开这个轻航机是伊的兴趣吼，会当安尼去到各个所在，伫咧天空中飞翔，是足欢喜的代志。毋过伫2分钟的时间，伊就说伊的性命伫迄个阵足垂灭。所以我要甲咱讲，咱的生命什么时阵咱会发生这个代志，咱拢无人知。这个太太非常的伤心，非常的艰苦，伫遐哭，伫遐流目屎，讲我过来的日子要安怎？我过来的日子我要安怎？伊无依我，伊所有我可拢是伊的红色。亲爱的姊妹，咱何等福分加在，咱也过一个真好的我课，就是主耶稣。检查以后，一寡人会当课，不过会当课人偌久。这个人真侪人会当靠我来关心伊、疼惜伊，不过这毕竟拢是人，所以当关心嘛是足有限。不过如果伊若转跳，所以到尾我拢有替祈祷吼，我讲你定要找一个永远挂上，真侪的帮助，所以伫遐祈祷嘛是配合在祈祷。我要甲咱讲是讲，咱的生命中间，咱有这个时间，咱有真侪艰苦，真侪艰难，真歹度过。如果咱若无照上帝，真做咱活课，咱无法度永远活。所以咱是何等福分，要为着你这个时阵，你会当好好喘气，你会当好好徛伫遮，你会当坐伫遮，你会当听人讲话，你会当看到每一个人，你要为着这个来感恩，这拢是稳定。咱会当真清闲，拢总真顺时，拢无快乐。阮伫病院内底，食袂落，放袂出来，你知影你是何等的艰苦。所以咱爱用迄个稳定来看咱家己。你人生偌济艰难，偌济艰苦，你敢有像病院内人安尼受苦？咱用稳定迄个听，咱来感谢咱的上帝。咱来用即条歌，咱来感恩天边稳定真正好，互咱会当真快乐。我们用快一点的速度来唱，好，谢谢主耶稣。成就你的恩，你的
之路。你是我的主，你陪我走这一路，高山或低谷，都是你在保护。万人中唯独你爱我，认识我，永远不变的许这一生都是祝福。一步又一步，这是恩典之路。你爱你手，将我紧紧抓住。一步又一步，这是盼望之路。你爱你手，牵引我走这人生路。真正主要说是咱的保护，真正是咱的看顾。我先生已经离开我已经多3天了，快要3年了。我等我翻过来看我这3个囡仔的时阵，其实最近我拢是一个人住，因为我的囡仔拢已经大汉，这个3汉了吼，这个大2，这个大1，这个高2，吼，3个拢大汉，所以拢离开我。其实很奇妙吼，我真正拢无孤单。真正上帝足有德，伊逐工真正拢要做伴，逐工教我做伙，逐工拢要保护我、看顾，所以我真正无孤单。真正有一个上帝，真正是足好。虽然我的囡仔伊嘛拢足乖，其实嘛拢足乖，拢真会晓想吼，我嘛感觉足安慰。有这个囡仔是我上大的快乐吼，上大的安慰。所以我要甲咱讲的是讲。你的人生中间，无论你拄着你是1个人也好，2个人也好，5个人也好，每个人拢无要紧。你每一个情景，你拢是真，你上帝是关的是好的，你的生命就是无孤单。要这样宣告，所以你的生命遇到任何的困难，拢无要紧。我每天都笑嘻嘻的，很多人都说，你哪当安尼啊？我嘛唔知我哪会安尼，我就是上帝，真的我讲。伊的问题真正帮助咱，咱的人生中间，伊逐工伫遐咧保护，逐工伫遐看顾咱，伊的应允永远无变，应骗就永远无变。咱用感恩的心面对你的生命，面对你的世界，你从这条路肯定来底，你往这个稳定的路，你永远来到这个所在，你经历着上帝的天，你感觉永远无孤单。